咱宝吃完奶了哈，你像这么点儿的小新生儿，你拍嗝的时候啊，不用非要给他书抱起来呀，或者给他坐着拍嗝呀，他太小了，太软了，你们也弄不成啊。你先让他头高足低位，在咱们身上给他待个3-5分钟的，然后过一会儿呢，你就把宝宝来这个手托住宝宝的头颈间，这个手托着他小屁，放到咱们的胸前，然后靠在你的床头上。拍的时候怎么拍哈？就是手掌成一个 C 字形，拍宝宝脖子下面一掌的位置，从这儿开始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这样的频率打嗝了。拍不出来也没有关系，因为小孩他有气儿他就有嗝，没有气儿他就没有嗝。那你让他这样在你的身上趴一会儿，他这个就奶往下流一流，也防止咱家宝宝躺下去之后吐奶这种情况发生啊。AD 不要这样去吃啊，宝宝平躺着，你在宝宝嘴巴中间这样给他挤进去，如果不小心掉到嘴巴里面是很危险的，因为这个 AD 的外边这个皮儿遇水就黏，卡到宝宝嗓子眼，你吐都吐不出来。咱们正确吃法是把它抱起来啊，头给它抬高了，有一个倾斜的角度，剪开 AD 的小鱼尾巴，顺着宝宝的嘴角一点点的，慢慢的，给它吃进去。第二种方法就是把这个 AD 挤到他的硅胶勺里边，或者是放到他的奶嘴里边让他吃。咱们除了吃法的安全性，宝宝对 AD 的接受度也要关注。你像现在的小宝宝出生后15天就要吃 AD 了，像这么小的宝宝一定要看他过不过敏，他吸收的好不好。如果你发现宝宝这个小脸蛋上反出现这种小红红点点啊，小肚子老是胀胀的，吃完 AD 之后就开始大口的吐奶。首先要看宝宝吃的这一款 AD 的基底油里边有没有花生油、葵花油、大豆油这种类似于坚果的基底油，这些都属于宝宝常见的8大免敏源当中。如果基底油有宝宝的过敏项，咱们可以直接给它换成 MCT 基底油的 AD， 但是有很多敏宝的过敏项它不在8大常见过敏项里边，那咱们选择的时候就要选择规避更多的过敏源的。